没想到 Q 酱为之疯狂。妈妈，我喜欢，没玩过这么好玩的东西。Q 酱平时对猫草只有3秒钟兴趣。妈妈，我踢。宝贝，这样鱼会坏掉哟。妈妈，你干嘛？休想拿走我的鱼。好开心啊，妈妈！来，妈妈帮你保管。妈妈不要。天啊，好可爱！再看一遍，太可爱了。